这台电动车行驶的时候，这个轮子哐哐的响，而且车子很沉。我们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拿掉这个轮子上的装饰盖，这个轮子看起来就很松一样。我们把这个螺丝拆掉，把轮子拿掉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轮子拆掉之后，发现这个车问题有点严重啊，刹车片、刹车锅，还有里边这个轴承全部都不行了，全部换下来要70-80块钱。这个车主说呢，只换轴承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不用换。我说你这刹车片都变成铁块了，刹车皮一点都没有了，不换也不行啊。他说不用换，只换轴承就可以了。那只换轴承，我们就给他更换轴承。现在这个半轴已经拿出来，这个轴承内圈和外圈都留在上面了，这个时候就有点费劲了，我们需要慢慢的把它给取出来。你们见过这种车主吗？只换这个轴承。后来我才问他，他的意思是这个车呢本来就不是他的，是亲戚朋友的，他借来用了2天。然后就出现这个车子出现问题了，不想给它搭进去这么多配件，花这么多钱，所以只换轴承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这个轴承的内圈和外圈我们已经取出来了，现在拿出新的轴承给它装上去。现在这个新的轴承我们把它安装到这个半轴上，装到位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桥管里边有没有残留的这个废旧的这个轴承残渣，没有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半轴给它装进去了。好，这个新的轴承已经给它安装到位，把这个卡簧给它卡上去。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刹车片已经成一个铁块了，给它装进去。视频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说这个车上的配件，如果该修的修，该换的换，也花不了几个钱。要是修好再送给这个亲戚朋友，下次再借车不好借一点吗？这样，如果你下次再去借车的这个朋友还会借给你吗？你们说，如果这台车是你的，你们下次还会借给这个车主吗？不过我们从这个轮子上来看，这个轮子之前可能就是有点问题，因为它里边垫的这个垫子比较多。最后我们更换这个轴承，收了这个车主30块钱，他也没说贵。这个车主给我的感觉就是这个轴承可能是他开坏的，他可以换，但是这个刹车片和刹车锅不是他用坏的，他不愿意换。大家怎么看？评论区里聊一聊。